把人带到大少爷房间吧。不是结婚吗？就你这身份，还配提结婚？ 干什么呢？鬼鬼祟祟的！藏私房钱了是吧？把钱拿来！钱呢？藏哪儿了？在这里是不是？钱，在我家白吃白住这么多年，有什么资格藏私房钱？那是我打工赚来，给叔叔治病的钱。谁知道你是个懂事的孩子啊！但是这点钱。 给你叔叔治病，差的太多。我答应过你叔叔，要照顾你，所以给你找了一门亲事。南方是全家的总裁，全玉玺，保证你嫁过去衣食无忧。是代你叔叔谢谢你。计划提前。